晚上的8点到10点，您在非凡商业台、非凡股市现场倒数计时，升息、GDP 财报，美国已经利空出尽了嘛？至少我们今天看到一个早上呢，在美国的电子盘的一个演出都是呈现上涨哦，2码、3码、4码，那到底 GDP 会衰退多少？以及呢，美国的超级财报，哇，利空出尽了吗？尤其看到几档个股，虽然财报不理想，但是反而没有跌哦。另外呢，台股今天真的很优秀哦，尤其在早上的这个10点半过后，逆转胜而且演出了强弹收最高。当然了，台积电呢在尾盘呢这个助攻啊，百尾助攻收了502块钱，也是呢功不可没，对指数的贡献度是有的。另外，投资朋友如何来破解这种快速轮动的拼图？可能一下这一块，一下那一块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有大交战，待会听听呢3位来宾的观点。我们先透过镜面来看今天的走势，在早上的10点半过后哦。从14717接续下来呢，呈现了跌点的收敛，翻红，甚至到了快12点半啊，收在最高，上涨了114点，收在14921点，成交量今天是1848亿，已经连续3天都是这种比较小量的一个情况，1848亿，但是没有量也给你攻到收最高。好，我们透过镜面当中来跟大家报告一下，今天呢其实族群也是拼图嘛，东一块西一块。好，这个网络通讯这一个 OK 有多档拉到涨停板，网通的，还有呢 ABF PCB 的，尤其是以 ABF 的表现，好，非常的整齐。工业电脑今天也有轮到，也有几档呢，也拉到这个涨停板。另外呢，航运族群也是在呢12点半过后，12点40吧，哇，这个货柜呢三雄也开始齐聚，所以今天轮动就是很快，一块一块的，还有光学镜头表现也不错。那我们跟大家报告的是，元大台湾50反一，成交张数第1名149000张。联电108000张，今天也挣脱了这种利空的一个束缚。友达、宏达电、智原、群创、新兴、长荣跟易德，这是成交张数的榜单。成交金额的部分，智原有123亿，新兴113亿。台积电是在尾盘比较有助攻，所以只有84.8亿。长荣、宏达电、南电、联发科、联电、世芯 KY 以及中砂，这是成交金额的榜单。那今天在亚股的一个表现，这个台股是可圈可点啦。那日经较为有所表现之外呢，刚看到了其他的表现。当然啦，贵买今天也是收最高，涨幅更是呢胜于整个集中市场。投资朋友也会观察一下，这个台币很好。还是在29.9附近哦，这个也是几天那个交易日的一个情况，提供给投资朋友。接续下来倒数计时，联准会升息，对于明天呢全球股市都会产生影响。我们赶紧来欢迎是我们的电竞王子玉堂先，你好。明娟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。OK， 玉堂先今天带的重点内容有哪一些？好，第一个我相信当然就是今天最关心的这个升息的一个决策。好，那就像刚刚明娟谈到的，有没有机会利空出尽哦？我也是比较倾向于这样的解读，就是用不确定因素消除来看。所以对于台股的量，我觉得明天来讲，理论上来讲，应该会比这几天来的大。好，我觉得我是目前这样推估。所以今天好像有一些个股，就是像台积电这尾盘的拉升哦，我觉得有些买盘呢，就是开始有点先行卡位的味道，就是反正你不管升3码是确定的，那大概这样的政策颁布之后，大家就会比较笃定一点。所以从这个角度再回到台股的内容来讲，就是最近有些开法会的一些法说会的公司，尤其电子股来说，好像好消息涨不动，然后坏消息又会跌，
所以有时候在最近的操作，我比较倾向于说去挑一些比较基本面，大家比较认同的，甚至族群性它比较整齐的。刚刚明娟大概扫到，也是今天会谈到的，类似光学镜头、网通、工业电脑，大概这一块就是大家对下半年他们不会有所谓的库存的调整，不会有所谓的一些订单的减少，反而他们因为整个所谓的晶片的供货去年跟今年刚好颠倒过来。去年拿不到货，今年拿到货之后，反而大家对他们的营收的看法是乐观的，所以今天我大概会从这一些比较强势而且基本面不错的族群，带各位去找一些我觉得现阶段还是可以多加留意的个股。好，所以要成为轮动的拼图，也是要有所本的。对对对，对不对？不然还轮不到你。对OK， 另外我们赶紧来欢迎我们的生活报价王汉承先，你好。明娟好，观众朋友大家好。哇，每天开盘准时锁定，当然当冲也是高手。今天带来重点内容有。今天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说，台北股市开低，然后拉上来，尾盘来讲呢还算是不错啊。刚刚提到了 FED 的一个会议啊，这个决策的一个会议来讲，应该是影响到今天到明天一个很重要。刚刚提到了，其实升3码应该是可以确定的事情。如果没有升4码，其实就没有利空。如果说未来下一次9月份提到了，可能就只有升2码，那反而是利多啊，因为从升3码降到只升2码。所以这样的一个情况来看，对台北股市来讲，应该是属于有一个利空出尽的一个味道。可是毕竟来讲，短线弹升上来，已经弹了一大段了，台北股市也弹了1068点的一个位置区，能不能再涨？我认为这部分来讲，可能是呈现震荡而已哦。所以，我们今天会从一些比较热门的股票，还是去跟大家追踪。比如说，我们最近一直跟大家追踪的，包括像鸿海来讲，今天股价还是往上做拉升哦。以这类股票要如何去做操作？最近震荡很大的，包括像威盛一样，这些比较热门的股票，我们还是要去跟大家做追踪，来回的如何去做操作，哪边的一个支撑，哪边的压力，然后如何去做操作。第二个来讲呢，当然今天的网通非常的一个强。其实我们这几个礼拜来都一直跟大家介绍到网通族群，为什么？我们唯一的一个论点就是在于说，产业是从谷底区翻扬上来的。其实，在产业的循环之中，你会发现到说，最近很多开法说的公司都认为他们要进入到库存的调整，所以他们产业是从高峰下来的。产业从高峰下来，它会影响到的是什么？未来的营收、未来的获利是逐渐衰退的。所以股价来讲，像今天的五茂，为什么昨天开法说今天就是跌停板？道理就是在这边。所以如果说一些产业从谷底去翻扬上来的，然后这些公司反而它逐季的营收跟获利是在成长的，反而它的动能就会比较强。所以我们从网通这一块再去跟大家切入，看看这些股票来讲，到底是现在是不是成为现在一些资金移转的一个方向，我们就从这方向去跟大家去做探讨。那当然在操作策略上面来讲，还是会建议到投资朋友现在的一个守则到底是在哪里？我们最后来讲也会跟大家去做探讨。好，那接续下来，股市现场欢迎是我们的筹码大师张大文先生，你好。明娟好，全国同学大家好。OK， 好，今天好像还要继续搭宇宙船，还是搭货柜船？其实大家晓得哈，你们每天听很多的分析，基本面的分析、产业面的、消息面的，甚至金融面的，费德要不要升息？我想你们绝大部分听到分析都是朝这一方向。那我40年来，我不啰嗦，什么是筹码面？就是告诉你，从筹码的结构，当然搭配产业商机的转机，再来最重要的筹码结构。讲白了，筹码的分析就是告诉你现阶段你要买什么会赚大，才能让你赚到波段的获利。我想6月份台股风声鹤唳嘛，对不对？甚至7月初还杀到13900破底。我们在6月份，当时我来明娟股市现场，送给全国同学，你就是重压元宇宙船，就这么简单嘛。当时宏达电40多块，威盛40多块，当时建达20多块，送你元宇宙3剑客。你自己看看，6月份你认真看我们股市现场的节目，你去买威盛40变70，400万变700万的，宏达电40几变70几，建达更恐怖，20几变40，涨了1倍。所以这3档股票7月份以来大涨7成甚至1倍。那我今天照样从元宇宙的模式，我们6月份带你玩外太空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也让你享受到7成到1倍的这个波段的这种涨幅。那从这样的一个筹码的结构，我今天就是很明确告诉你，接下来你要布局什么类股
会让你享受到大波段的获利。好，这才是重点。我想今天我们节目中大家认真听，我会泄露天机跟你报告。那我不愧这个筹码大师，待会也会针对行情的规划跟大家来看看到底满足了没，还是必须再给他一些时间。我们稍后听听来做这样的一个掌握。其实今天台股演出了这种逆转强弹，真的很特别，是我们重返今天的股市现场，尤其是甚至一度跌89点，那时候其实只是点放的个股，很难成群，很难成气候，这是今天盘面的一个特色。对，其实今天的尾盘拉抬也在我出乎意料，因为早盘看这个盘，我觉得可能会跟前2天一样啊，量说是差不多低于2000亿，但指数很难有大表现，但尾盘就是有点这个买盘突然涌进。台积电，对，台积电，尤其我们看台积电江波，你看原本都压在这个平盘之下，12点过后甚至1点过后，这买盘我相信来自于这个外资的机会高，或者大户你说国安基金或许也有，但是我觉得外资的机会，我觉得应该很高，因为我们从外资的期货可以发现到，从上一次结算完到新开仓的合约之后，其实它整体的净多单是多单的，对，趋势是往上增加，跟上一次结算不一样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外资的一个态度，现货也是开始转买，所以我觉得它可能比较押宝是说，在整个利率决策会议过后，应该会有一波行情，尤其在今天早盘，我们看到美股的一些科技指标，像微软，其实微软的这个财报财测，我觉得也是50-50啦，也不能说它展望多好，但是盘后的股价是上涨的，然后像德仪也是，所以有一点点像刚刚明娟一开始所谈到，就是你说利空出尽，我觉得这样也 OK， 就是说大家对于原先看坏科技股的那个情绪跟气氛，慢慢就是好像可以接受，没有那么糟，所以说盘后开始有去做反应。那我觉得从这个逻辑角度去看台股间的拉抬，也是有去反映到说，当然不能说全部的产业都利空出尽，但是你说记忆体啊、面板，或许大家杂音很多，还需要整理，但是或许有一些比较能够先冲锋的产业，它在这个地方会率先跳出来。有一些已经从泥沼里面已经脱身了。对。OK， 就是库存调整啦、抽单啦，对不对？重复抽单等等的讯息，有一些其实已经能够摆脱这样子的一个杂音。那的确，今天盘面当中，尤其是尾盘的一个发动收最高那是不是？开盘嘛，您是开盘的先锋，是不是跟汉城先一起来做研究？我们看到了今天的，甚至尾盘当中，本来你看都是点放的，包括网通这一块，但是哇，开始用工业电脑也起来了。光学镜头是今天比较早就也已经有集结的。的确其实今天来看呢，最早是网通族群最强，然后因为重企公布出来财报很漂亮。单季 EPS 0.53块钱的一个水准，整个上半年来讲是0.73块钱所以获利的一个表现来讲呢，算是非常的好。那其实这一部分来讲，我们一直在连进之中就跟大家提到，尤其第一次公布出来6月份营收是跳增上来创新高的同时，那股价来讲也是往上跳空，从那个开始来讲10来块，股价来讲就一路往上冲高。所以你可以发现到说，因为营收跳增上来，我们刚刚提到，从产业面去看，如果说这个族群这个次产业，它产业是从谷底刚开始要翻扬上来的，如果营收也出来了，到时候获利出来的一个数字也会很漂亮，股价同样是在谷底区就翻扬上来的。所以重企的一个表现来讲，当然它有一个带头的一个作用。早上其实开高之后还稍微震荡，可是很迅速的大单进来就攻入涨停板，就守住涨停板就不开了。不开的同时，也把其他的网通的个股也带上来，这是一股台北股市早盘最重要的一股正面的一个力量。这个明泰一样，母公司的一个明泰，今天应该会公布营收这个获利啦，因为他们来讲，似乎现在都从这最低的子公司开始公布，互动昨天公布互动前天公布，然后重企昨天公布，所以今天明泰来讲，因为应该也会公布那其他的，其实你看到说今天包括像这个所谓的台阳也好，建汉也好，其实建汉6月份营收也很好，然后到台铃攻到涨停板和情况这一部分来讲，其实都有一连贯的整个族群性的往上去做带松。
带动上来，但尾盘又台积电往上做拉升的同时，其实台积电另外一个稳盘的作用是把指数给拉动上来了，因为原本跌了80几点，哇，大家都有点没信心了，所以他来点台积电，又把其他的跌升的电子股，尤其是前2天比较弱势的这电子，又把它拉升上来，尤其是 ABF 载板这一块，南电也好，景硕也好，就拉升上来的。可是今天比较不好的一点是在哪里？前2天很强的股票，今天反而变弱了。为什么？在生技族群，你可以看到说，包括像百元盘中也杀下来，然后这个所谓的最近很强的易德，其实尾盘来讲也都有杀下来。可是他们应该是属于涨多的一个震荡，所以应该在这种轮动的一个态势之下，其实台北股市应该是属于在15000到最近的月均线之间去做一个震荡。如果今天的 FED 的一个会议出来，结果没有太大的一个意外来讲，其实台北股市来讲应该都还是在这边。你要冲过15000，其实上涨压力还是很大。就算冲过了，可能都还是有震荡压回的一个情况，所以还是呈现一个轮动的一个态势。只是现在来讲，很多公司要公布财报，包括像法说刚刚提到，很多公司法说也许出来的一个数字或未来的展望不是很好。可是有可能短线来讲也算是一个低点的一个位置区。那展望好的公司来讲，反而有机会往上推升。OK， 那我们重返今天的股市现场，尤其货柜三雄，其实在今天的快1点哦，也是这个整个船队就往上，整个往前在行驶啊。没错，我想6月份我带大家重压的是外太空的元宇宙啊，那涨幅都达70%，甚至高达1倍。那其实从整个基本面、产业面 ，OK， 其实今年真正赚钱的是什么？最赚钱的是哪个产业？就是货柜三雄嘛，但台湾的投资人就是很遗憾的，就是说往往一窝蜂，不明事理的听到外资说调降这个长荣太晚进，太早70几块因为外资报告常常这样胡说八道讲说长荣70几块。其实导播打一下长荣 K 线，我跟大家稍微这个剖析一下，好 ，OK， 就这样子哈。导播游标去画到这个6月29号那一天你看那天成交量多少那天成交量34万张，那天就是外资出具报告，目标价又降到7字头，那一天成交量34万张什么意思？那天换手量高达300亿，那天收盘89块。那投资人自己冷静的思考一下，这个地方300亿来买长荣，这是什么样的人？这是你们一般散户吗？很抱歉散户听了就乱杀。所以今天吓死了那时候。今天收盘94块，表示那天300亿进场买长荣的人，他现在开始通通赚钱了。所以你要从筹码结构去了解所以接下来，我觉得从基本面、筹码面，我觉得最安定的筹码杀得最干净的航运股，而且最赚钱的又是航运股。那我觉得你未来想赚大钱，你不靠航运股，你要靠谁？好好的冷静思考这个问题。OK， 所以筹码大师今天带我们重返今天早上的股市现场。我们跟大家报告，外资今天是买超61.6亿，投信连24买，只买了1.58亿，自营商小卖了0.51亿。外资单边的一个部分，在连续3天卖超之后，今天买了61.6亿，买进581，卖519，外资买超。接着我们来看呢，外资在期货多单的口数今天有降今天是周选择权的这个结算，多单呢口位降了606口，净多单的一个水准是8748口，这是净多单的一个水准。接着我们跟大家来看这个当冲占比都还是能够维持在4%，好吗？所以呢，昨天当冲的成交金额是997亿。量缩嘛，也快一半是当冲，197档站在所有均线之上，其中有出量的有72档。那相关股有哪一些？包括易德量增了24000，重旗量增16000，联宇、建汉、百研中场是跌的，台铃、粤丰、星际、广基以及成研都是出量股，而且站在所有均线之上，提供给大家11到20名。那时间的关系，今天每一位都有各自不同的一个强项，跟大家好好来锁定今天的股市现场。当然，明天早上
虽然当然也是要看这个 GDP， 还有看联准会升息2码、3码、4码，甚至呢财报对股价产生不同的一个效应。待会回来我们把时间交给电竞王子玉堂先告诉你。